今天你们的老板娘继续接受了新挑战，有小粉丝想看我用猛男枪和4连火箭筒完成烤鸡。对于这样的要求我当然是有想都没想就答应了。所以今天我得好好找找，看看这附近有多少人在这里瑟瑟发抖。看样子这附近还挺安静的，不过我总觉着安静的背后好像略长危机的感觉。你瞅瞅，我说啥来着？我这不就听到了这附近的脚步声，而且还有车的声，要不可命的，保不准他们几个就是一对的。我说小哥哥，你也别太慌张了。既然这样，我就先把你灭了好了，然后再把车库里的那个敌人给灭了。看样子你们俩应该是一对的，不然的话他怎么会这么着急呢？不管3七21，先丢一颗大包子进去看看。我估计这个小哥哥今天是已经跑了。不过兄弟你手里拿着的这把枪的皮肤好像还挺好看的，但也不知道是 AK 的还是 M4 的。小粉丝们，你们看出来他手里拿的是什么皮肤了吗？反正这都不重要了，把他灭了以后，我得继续的去店里好好的打劫一下，因为我觉得这附近已经有了其他的敌人，我就不信据点里只有我们这一队。我去，说啥来啥，你看这小粉丝不就跟人家打起来了吗？秒疯，还想开飞机跑路。兄弟你怎么刚想开飞机就下来了呢？怎么样，这一波操作是不是让你很难过呀？你放心，只要你的队友敢出来，我就会把你俩一起变成快递盒的。看样子你们两个的感情还是挺好的，一个倒地，果然另一个就过来给我送快递了。把你们俩都变成盒子以后，我得继续看看，毕竟这附近应该还有不少的敌人。嘿嘿嘿，不错呀，这4连火箭筒不就是我今天的任务武器了吗？不过这个加特林究竟是在突个啥呀？咱也不知道，咱也不敢问呢。看小粉丝的样子，好像是在突直升机，不过这个直升机的距离实在是太远了。这里边竟然还有一个4连火箭筒，可惜我的装备实在是拿不下了，不然的话我是肯定要用2把4连火箭筒轰炸决赛圈里剩下的敌人的。现在就不管这么多啦，我只需要让小粉丝开着直升机，然后带我去打劫这圈里剩下的敌人就可以啦。我去，这个人咋这么呆萌呢？难不成是一个小机器人？不管3七21，先用1发4连火箭筒把它放倒再说，然后再用我的单发导弹一点一点的把它给消灭掉。放心吧小哥哥，你肯定不是第一个倒在我4连火箭筒下的快递，而且也绝对不会是最后一个，因为我发现这房顶上还有2个人。喵个命，竟然是开着直升机上来的，那我可就不客气啦，把你们都灭了就好啦。反正你的可怜的队友已经跟直升机同归于尽了，至于你把你轰倒以后再把你给灭了，那就是相当的美滋滋啦。然后我再继续找一找，看看这附近哪里还有敌人就可以了。也不知道剩下的敌人在哪儿瑟瑟发抖，不过这个小机器人我是真的不想管他。算了，反正小粉丝也给我一顿标点，我还是先把这个机器人灭了再说。话说这个人机真的会上蹿下跳吗？我怎么感觉我打的这个好像不是个小人机呢？而且这个敌人也不像个机器人呢。咱看一看他的装备，3级头，总感觉这个小哥哥好像有那么一点问题你瞅瞅，这第3个人的快递盒肯定不是小人机的，不然的话身上怎么会有火箭筒这种神器呢？一般来说人机是不会用超级武器的。各位小粉丝们，友谊视频的时间实在太长了，咱们只好下个视频再见喽。